好朋友住得近是什么体验？你不是群里发消息说你饿了吗？我特意过来的。你过来给我做饭。哇，你人太好了吧！哎，你人太好了吧？啊，不是你饿了，那你不得整点夜宵什么的吗？我过来对付一口。咋了？你想蹭我的饭？还有你这样的人，你大半夜过来你就寻思我的饭？你看人陈姨多好，人陈姨都不来霍霍我。你走吧。你来，你不会是？我看群消息就来了。有病吧？你们家都没饭吗？为什么你一个干啥呢？有毛病啊！大半夜的来我们家。你不是说饿了吗？你饿了呀？哎呀，我真是。对啊，你饿了你随便点。我饿了，我不点。我没准备吃，我减肥，我啥也不吃，对胃能好吗？没事，我不要胃了，我不要了，我不吃，我什么都不吃，我也什么都不做，好吗？你看这个人不识逗的，来打算过来给你做饭。对，人家就专门来给你做饭的。你看你差点都给人赶出去了，不用我动手是吧？哎，我厨房灯你给我搞坏了，为什么不亮？坏了呗？真的假的？真的呀！他家厨房坏了，我们没办法做饭了，喊他点吧。我可以给你掌灯。掌灯。我给你举着我的手机。举着手机做饭也很累的。没事，我不怕累。你是点外卖吧？对啊，你点外卖吧。哎，回来都惦记100块钱，好吃吗？好吃。一会儿一人 A 我100啊。啊？有这回事儿？冰箱里面那是200是吗？只有100。那你 A 给人家吧。这是我的钱。那你的呢？帮我拿张纸。给。你们知不知道不要脸这个字怎么写？吃也吃了，喝也喝了，能收拾吗？能吗？那我们来陪你吃，还需要我们收拾吗？就把它收了扔了，你们下楼就带走了嘛。是啊，我们本来就是这么想，有点累了。我们还能不给你收拾啊？你一会儿肯定给你收拾。哦，行，那你们俩收我上厕所，好吧？收了啊。这还不放心？哎呀。哟，准备走了。走了。不坐会儿了是吧？不做了。垃圾带了吗？带了。肯定带了。行，拜拜。早点睡吧。晚安，拜拜。拜拜。哇。